大家好，我是龙道。今天我们来看一个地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是它的一个后面啊。山脉的话是从远处蜿蜒而来，来了之后呢，它有两个位置，其中一个的话就是在这里，还有另外一个呢，它就是从这上面走过来到这个位置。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一块，就这边这一块是它的一个青龙，然后转过来这一边呢是它的一个白虎，所以白虎相对来说高了一点啊，但是由于我们的无人机在上面方位啊有一点偏，所以看起来这个白虎就高很多。位置的话是在这里面，然后呢它青龙边是过来之后，这样过来之后转了一个岸，所以青龙转岸，它这里对出去啊，从这里过去之后正好对着这样的一个山峰，然后呢它旁边有一些天马，有些仓库啊，有些旗山，这些很多都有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四周的一个环境。这前面的话它是没有大河的，它只有一些小河在前面流过去。这个地方的话最后我们没有用啊，没有用的原因的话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白虎上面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啊给裂了，整个白虎山的话都整个山石都崩裂了，所以这样的话就是很不好的一个地方，所以说我们最后没有选择这个地方。其实如果白虎没问题的话，这个地方还是可以的，算一个中等偏上的地方了。这一边的话它就是有一个小的的话也可以用啊，但是这样小的过来的话这边崩裂的就变成它青龙了，所以说也是有些不太好啊。好的，这个视频呢我们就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的朋友可以点一下关注订阅，再见。